我们这一集谈大院文化啊，大院文化这个词儿是这些年呢，可能是影视剧的影响，很多人开始对这个文化感兴趣。我们首先对大院文化呢，得有一番解释，什么叫大院文化？多大的院算大院啊？乔家大院那肯定不算大院。大院文化是新中国以后独有的一种文化啊，因为新中国建立以后呢，它要形成很多部队大院。其实大院文化有两类，一类是部队的，就是军队大院，还有一类呢是地方的，比如说文化部门的，比如说我们小时候知道的冶金部啊等等这些大院。我们今天所说的大院文化指的是军队大院文化。军队大院文化的形成跟其他地方文化的这个形成呢有一点点不同，所以我们只能谈军队大院文化。我们看到的很多影视作品包括文学作品写的基本上都是军队大院文化。军队大院文化的一个特征是什么呢？是它的文化的杂交性。我们小时候都知道，就是说我们都是来自五湖四海，为了一个共同的革命目标走到一起来了，这就是军队大院生成的一个背景。新中国成立的第一件事是要稳定国家局面，靠什么稳定？靠军队。所以呢，当时所有的军种兵种啊，以及跟军队相关的大院呢，都需要有一个立足之地。这个地方呢是哪儿呢？就选中了当时北京的西郊。为什么选西郊而不选东郊呢？你今天觉得啊，东边重要啊，东边靠着首都机场啊重要啊，这是后来商业的布局。军事的布局不是这样。因为最初建北京城的时候，北京城是一个古老的都城，我们都知道，我们讲过北京城四九城是吧，当时有一种观点是希望老北京城一丁点都不改变不动，建立一个新北京城。新北京城在哪儿呢？是指定在石景山地区。所以今天啊，在北京的石景山地区还有老人叫新北京啊，就是这个意思。那么在老北京城到新北京城之间就是大院聚集区，以天安门为中心向西推进，推进到第一个节点是哪儿呢？是公主坟。我们都知道啊，凡是坟地一般过去都在郊区，当然大的坟，你比如公主坟、八王坟啊，这些坟地呢都是很重要的坟地，所以它当时的位置也占得比较好。当时军队大院以空军大院为第一家啊，就是从天安门算起是第一家向西推进，依次是这个海军大院，然后其他的装甲兵、通信兵、铁道兵、各种政治学院、军事学院就一路向西推行。那这些大院呢都是跑马占地的啊，空军大院这个占地非常大啊，当年有多大呢？我印象很清楚啊，就是大院的当时南侧啊，接近所谓的莲花池，全部是铁丝网啊。所以当时军队这个跑马占地，不像今天都砌上高大的围墙，没那个事儿，就是栽几个桩子，拉上铁丝网，这块地儿就是大院的了。那么空军大院为什么排第一位呢？是因为啊，我们这个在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中，这个毛泽东主席发现空军的重要性。我们到今天啊，到今天空军制空权还是在今天的战争中起决定作用的。你看美国人打伊拉克基本上是靠空军打的，所以把空军排在第一位。第二位呢就是海军大院。海军大院的这个门和空军大院的门是门对门啊，是斜着一点门对门，中间有一条大马路。毛主席对空军的题字呢就很有意思，对空军的题字呢叫全力以赴，勿谦入侵之敌。所以我们小时候一进空军大院，在大影壁上一定是毛主席的这个手书，叫全力以赴，勿谦入侵之敌。这段毛主席语录不是每个人都知道的，只是空军的人都知道。那么海军的一进门那个影壁上写着什么呢？依然是毛主席的手书，毛主席写的是我们一定要建立强大的海军。这就是当时军队的这个地位啊。我们去看历史，我们看历史时候会知道啊，政权都是夺来的，天下一定是打来的，不是商量来的。你跟谁商量说今天你走个让我来管理这个国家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历史上历次改朝换代都比较血腥啊，打下江山以后就要有一个保江山问题。所以历史上和我们今天一样，它是一个由军人政权向
文人政权过渡的时期。我们新中国建立以后啊，我们的政权，中国共产党的第八届的这个中央委员会的常务委员会的所有的常委都是军人，这就是例证啊。我们知道这个我们的唐朝啊，唐朝这个李渊父子打下江山，这个宋朝赵匡胤打下江山，当时的第一任管理国家的人都是军人，逐渐逐渐的要换成文人，只不过赵匡胤换得很及时，杯酒释兵权，让所有的军人都告老还乡啊，给你一份后路啊，给你一大块土地，你回去颐养天年，所以尽快的变成文人政权。但是新中国建立的时候是不可能的，当时国民党退居台湾，天天嚷嚷着要反攻大陆，今天他不喊了，因为他今天确实反攻不了了，没有这个可能了。当时还有这个可能，因为后来马上就打了抗美援朝战争，所以军队大院就非常受重视。由于新中国啊是这个打下来的啊，军队大院呢就是有特殊的一部分供应啊。军队大院呢，它实际上讲，我们今天说军队大院文化，大院文化实际上是孩子的文化，跟大人无关。大人都是从旧中国过来的，都是战士，都是军人，他们都是打仗的，所以这些这个大人对孩子的影响是什么呢？是各自的文化影响。我们小时候听到大人说话都是带着浓重口音的普通话啊。这是我这个月的工资，给你妈，别惹你妈生气。我再说一遍，这两块钱是给你的，不许乱花，别随便带女孩子到咱家。大人之间说话他不能讲方言，为什么？来自五湖四海，各种语言的沟通他是靠普通话沟通的，但是大人们的普通话都不准，只有小孩说的普通话准。你比如我们的普通话相对来说就说的比较准，我爹是山东人，至死都说一口带有浓重山东腔的普通话，是吧？我们有些这个网友啊就不大明白，说你这个军队大院有什么新鲜的，不就是个大院吗？大院有什么不同啊？跟老百姓有什么不同呢？它真还就有点不同。大院啊，它是一个封闭的小社会，它具有极强的社会功能。而社会这个大社会，它的社会功能是自然形成的，不是一个这个完全设计的。在军队大院里，它是一个完全的设计。你比如说啊，我们军队大院里都有什么啊？首先，办公区和生活区是分开的。生活区中，你想有的全有，比如有医院啊，没有医院也有卫生所，对吧？比如有商店。它叫什么呢？叫军人服务社。它从来不叫商店，叫军人服务社。你想起来就是商店。军人服务社里呢，除了卖百货，还有卖菜的、卖肉的，什么都有。它有学校，有幼儿园。有的，你比如空军大院里有小学，有幼儿园。我的这个小学就在空军大院玉红小学上的，玉红小学今天变成幼儿园了啊。那么有的大院里还有中学。你可想象的大院中的这个相对独立的这种空间它全有啊，所以我们不出大院能办所有的事情。再加上当年早期大院的跑马战地，有很多地方是荒芜的，那个部队大院里有很多地方非常的荒啊，就你去了以后吧，这地儿就是一野地，也没有人来啊。当时占的地儿非常大嘛，比如我们小时候去干嘛呢？打鸟啊，捅马蜂窝。我最爱干的事就是捅马蜂窝。为什么？捅马蜂窝极富挑战性。什么时候去捅马蜂窝呢？雨天啊，雨天呢，这个下雨以后，马蜂的飞行能力受阻，我们就去打马蜂窝。打马蜂窝两种方式，一种方式是拿竹竿捅啊，低处的拿竹竿捅，高处的没招了就拿弹弓打。啊，下雨天从家里拿出军队的雨衣，我们今天呢下雨的时候啊，街上骑车骑单车的人，这个雨衣都是五颜六色的，薄薄的啊，那种塑料的。我们那都是军队的大雨衣，极厚，马蜂肯定遮不透。这个雨衣穿上以后啊，这个把自己手脚都绑住，互相之间绑住，防止马蜂钻进去。一旦钻进去，你就是灭顶之灾。那么把领子口都扎紧，
雨衣这个地方有时候能穿进一根绳，勒紧就剩脸了，去打马蜂窝。我们有一次打马蜂窝啊，每次打马蜂窝呢，就是去时候精诚团结，只要马蜂扑下来了，基本上就做鸟兽散啊。有一次呢，我们去打一个巨大的马蜂窝，也不知谁一弹就命中这马蜂窝，结果马蜂窝没掉下来啊，没掉下来，马蜂就蜂拥而出啊。你今天对蜂拥而出的理解都是字面上的，我们对蜂拥而出的理解是非常具体的，然后就撒腿就跑。要不然就原地趴下，脸贴着地啊，因为脸贴着地就是安全的。我都能看见啊，我都看见过这马蜂呜的就扑在这人身上乱遮，但是雨衣遮不透。有一回一孩子啪就遮脸上了，那声惨叫啊，那雨天啊传得特远。等我们回来的时候，那孩子脸眼瞅就肿起来了。然后呢，有一个大一点的孩子有点经验啊，马蜂一遮呢就往脸上尿尿。你知道啊，这个尿啊，这个是管用的啊，这个不是说给你瞎支招。尿里含碱，碱性能跟这个马蜂的蛰的这个酸性呢能中和啊。如果你刚蛰的时候迅速往上涂尿，会减轻疼痛。这大孩子立刻就掏出他那个小鸡子啊，直接就往那孩子脸上滋啊。那孩子就闭着眼让他滋，因为太疼了啊，滋的满脸都是。隔了很多天，等我看那孩子，你知道马蜂蛰完脸以后非常恐怖，就是眼睛根本睁不开，一条细缝，脸都肿着，你想看人都扒着看，你知道吗？脸肿得巨大。隔了几天好了，好了以后呢，我就跟那孩子说，我说怎么着啊？他说我一定要再把马蜂窝打下来啊，我一定要为我自己报仇啊，我非得报这仇，我得把那马蜂儿子给弄死，因为马蜂里头有那蛹，大白蛹啊，那得叫马蜂儿子。那么我们真正开始有这个半成人意识，就是文革开始了。因为文革那年啊，1966年，我十一岁啊，从那年我就开始辍学啊，一开始一点都不痛苦，我今天也不痛苦，就特快乐。不上学了多快乐！你要今天说全国谁都不上学，我估计学生们都欢呼雀跃啊。然后呢，社会就陷入比较混乱。我们形成了很多啊，那时候形成了很多行为啊，行为呢形成了很多特有的语言，比如说可以不回家，我们今天孩子不回家呢，家长都得哭晕过去。我们那时候孩子不回家呢，家长根本就不着急，爱上哪儿上哪儿。我往外跑的时候，我爹后面就跟一句话说：“你有本事，你一辈子都别回来。”啊，他不怕你往外跑，所以你晚上敢不回家。叫刷夜啊，比如孩子们就有时候很得意，回去说我就刷了一夜啊，这一夜没回家，跑小伙伴们家里去住了，或者在哪儿秋一宿。嗯，这个有的人高兴的时候会说，我连刷三夜啊，我刷三夜，我们家都不找我啊，上人家去蹭饭，对吧？那么那时候的孩子呢，都是有点这个说起来都是手脚不干净啊，手脚不干净，我们今天。这个被称之为偷啊，今天偷是一个很难堪的事儿。我们小时候啊，他也不叫偷啊，他是去拿人家东西用啊，用呢，所以呢，这词儿呢就是很委婉，叫佛爷啊，就是小偷。我记得我们有时候做什么事儿缺点东西，就有人说：“哎，一会儿我给你佛一个去。”我迷恋上了钥匙，并开始制造它们。先是把自己家的各种锁一一打开，偷看大人的秘密。后来就发展到未经邀请的去开别人家锁着的门。每当锁舌当的一声跳开，我便陷入无限的欣喜之中。我进行了仔细的侦查，发现人们都没什么钱。那些现在被认为是必不可少的家用电器，当时闻所未闻。屋里多是单位发的家具。我也可以作证，那时候除了一些政治品质可疑的干部，贪官污吏凤毛麟角。在我的溜翘生涯中，只见过一台苏联产的老式黑白电视机。我的确想把它搬走来着，可是太沉。就是我给你从哪儿找一个东西来，这东西一定是不花钱的。为什么不花钱？
那时候孩子们基本上都没钱，谁兜里有两毛钱就不得了了，不像现在这孩子兜里都有钱，都是富二代、富三代乃至富四代，他都有钱，对吧？那时候我们都没钱，